空中接帽。哎呦我的妈！ 你笨的，看我的！ 暖和了吗？暖和了。
我都跟你手有病，你这样说不了话。我拉回来屎，是不是有病？是不是有病？这拉屎啊！拉回来，是不是有病？小袁，给你的生日礼物，又是假的。真的，你打开看看。真的啊，真的，你看看吧。呜、哦，还没开封呢。啊！拉回来！哎呦，你老子！我去！爽爽。许多年以后，我还和现在一样，被现在的生活所绑架，日复一日，做着毫无意义的工作。我知道，很多人和我一样，所以我们要活着像个孩子。哦，这你别笑。你有病啊，那些东西啊！臭臭来了。咱俩剪吧，暴富吹学试了下周学托底好不好？来，一二三，哎，这还有个印吗？能吹别的吗？老王，我技术不好，你下去帮我擦擦，这都不轻了，擦。怎么不轻？多轻了呢？你帮我擦擦烫头，技术不好啊。看一下色儿。我天！